今日晨意，少抱怨，多做事，准没错。大波奇娱乐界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！少抱怨，多做事，准没错。这是晨意的座右铭，也是他一直以来的生活态度。从他身上，我们可以学到很多，学会积极面对生活的挑战，用乐观和正能量去面对每一天。人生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，睡一觉起来就好啦。这句话简单而深刻，道出了晨意对待困难的态度。无论遇到什么困难和挫折，他都坚信只要努力去做，一切都会迎刃而解。他不会被消极情绪所困扰，而是选择积极面对，用实际行动去解决问题。晨意是一位踏实演戏、老实做人的优秀演员，他对演艺事业充满热爱和执着，一心只想把角色演好。无论是在大荧幕上还是小荧幕上，他总是全身心地投入其中，用心去诠释每一个角色。他的演技深受观众喜爱，也获得了业内的认可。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，只有真心付出才能收获更多。陈毅身上散发着一种既乐观又满满的正能量，无论是在拍摄现场还是日常生活中，他总是带着笑容面对一切。他用自己的积极向上的态度影响住身边的人，让大家感受到生活的美好和快乐。他相信开心过是一天，不开心过也是一天，为何不每天都快乐一点呢？他的乐观心态让人感到温暖和鼓舞，也让我们明白快乐是一种选择。敬佩这样一个人，踏踏实实演戏，老老实实做人，一心只想怎么把角色演好。陈毅用实际行动证明了自己的实力和价值，他的成功并非偶然，他的坚持和努力是他取得成就的关键，也是我们值得学习的地方。无论是在演艺事业还是生活中，我们都应该像陈毅一样脚踏实地，用实际行动去追求梦想，少抱怨，多做事，准没错。这是陈毅的生活哲学，也是我们每个人应该学习的智慧。在面对困难和挑战时，我们不应该抱怨命运的不公，而是要积极思考问题的解决方案。只有通过实际行动去解决问题，我们才能真正成长和进步。人生中没有过不去的坎，睡一觉起来就好啦。这句简单的话语蕴含着深刻的哲理。当我们遭遇挫折和失败时，不要沉溺于自怜和消极情绪中，而是要勇敢面对并从中吸取教训。每一次的失败都是一次宝贵的经验，只有经历过坎坷，才能更加坚强和成熟。陈毅以他的乐观和正能量感染住身边的每一个人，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，快乐是一种选择，我们应该积极面对生活中的困难和挑战。他的坚持和努力让我们明白，成功需要付出努力和汗水，只有踏踏实实去做每一件事，我们才能获得更多的成就和满足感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中，我们需要像陈毅一样保持一颗平静的心，不要被外界的喧嚣所干扰，而是要学会专注于当下的每一件事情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真正享受生活的美好和快乐。少抱怨，多做事，准没错。这是陈毅的生活准则，也是我们每个人应该遵循的原则。总之，陈毅是一位值得敬佩的人，他的乐观、正能量以及扎实的工作态度都值得我们学习。在人生的道路上，我们要像他一样少抱怨，多做事，用实际行动去追求梦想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过上充实而快乐的生活。让我们一起向陈毅学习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欢迎在大波奇娱乐界下方点赞、留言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